当你三体式站好了，能不能注意你肘部的一个防御？拉回来又是三体式。我们的形意拳学员，形意拳和拳击一起结合着训练，让我给提提意见。我觉得这非常好。很多比较弱小的女性或者男性初学者，在刚开始练习格斗的时候，手的高度很低，实战的时候把手放在胸口上进行实战，这是大忌。为什么他们形不成手护头的这个习惯？他们不是不知道，第一个原因是肩部的肌肉太弱，你这样端一会儿自己又紧张，他就很累了啊，这是第一点，肩部肌肉需要练。第二点，他没有养成一个轻松省力的手护头的习惯，大家找不到这个省力的杠杆。应该怎么省力啊？当你手这样放的时候，身体向下，手向上，这就养成了一个好的省力杠杆。它的原理就如同你这样蹦迪啊，蹦半年都不累是一个样的，手在上面，身体在下边支撑着呢，手的重量都落到脚底，一点都不累。但是一旦你这样，你手臂的重量都挂在肩膀上了，你就会变得非常的累。所以像我们形意拳和现代搏击一起练的这些朋友们，如果你能把三体式啊当成一个准备姿势来站，这不也是准备姿势吗？对吧？你这样一站，又保持顶扣圆敏、抱锤屈挺，你这样一站能15分钟、30分钟，我敢打赌，你在实战的时候，你3分钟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也能够练习到你的一个良好的站桩的结构。所以我们以后在进行打拳或者实战的过程中，不要再这样了，这一看就很弱，炸起来护好头啊，做好肘臂的这些防护，这一切其实也可以通过啊三体式、混元桩啊进行训练的。所以还有一些朋友知道自己实战中有弱点，但自己发现不了，怎么办呢？可以在视频的评论区留言咨询我们，把视频发给我们，我们给大家讲清楚。我们形意拳实战的课程近期即将上线，好奇形意拳如何实战训练的朋友们可以多去参考一下。